你在游戏中有没有那种一听到不用看画面就知道接下来要爽了的音效？要么就是即将获得什么不得了的道具，要么就是你完美掌控了游戏的节奏。可以说这样的音效一旦出现，之前的辛苦付出都即将迎来回报。本期视频收集了20个这样的音效，一起来听听它出自哪。第一个，哇，金色传说。出自罗氏传说开出金色传说后，酒馆老板的魔性惊叹，因其非常魔性的配音火爆出圈。现在各类游戏视频获得稀有物品后，常会用这段音效表达心中的喜悦之情。第二个，出自 Apex 开出传家宝碎片特有的音效，当这一音效配合落地的传家宝碎片，不管重生母亲死得有多透，玩家也能单方面宣布重生亲爱的妈妈暂时复活。第三个，出自塞尔达传说旷野之息开箱子获得物品的音效，每听到此音效都会感叹其音效设计之巧妙，既满足了玩家对于未知的惊喜感，又充分表达了获得物品的喜悦感。第四个，出自 DNF 中强化或征服成功的音效。对于 DNF 玩家而言，装备强化、征服成功是游戏最大的乐趣之一。当然了，坑大马猴强化更是人生乐子之一。别顾虑太多。第五个，出自 DNF 刷出史诗的音效。对于 DNF 玩家而言，史诗掉落音效无疑是游戏设计中与强化、征服成功并列最成功的多巴胺触发器之一。第六个，出自暗黑破坏神3传说装备掉落音效，与上一个音效相似，被广泛认为是游戏体验中极具沉浸感和爽快感的核心元素之一。第七个，出自 CF 穿越火线生化模式化身终极猎手的音效，一声怒吼从幽灵猎手化身男老头，为了心中的梦浴血奋战，像一阵狂风，成为不败的英雄。第八个，出自博德之门3投骰子成功音效。游戏中玩家绝大多数行动的结果都由掷出骰子的点数大小来决定，偶尔时运不济，多次判定失败，通过不断回答，最终听到判定成功音效，别提有多爽。第九个，出自泰拉瑞亚灾厄模组复仇模式中开启肾上腺素的音效，神条一开，伤害你猜。一旦成功同时进入怒气和肾上腺素模式，玩家将短时间内获得巨量伤害加成，这对几乎所有 BOSS 来说都是毁灭性的。第10个，出自街头霸王6反斗气迸发音效，反蹦成功后，对手进入硬直期，就代表着玩家掌控战局主动权，可利用有力帧数发起压制，打乱对手进攻节奏。看到这里，你全部猜出来了吗？全猜出来，先不说你是有实力的玩家，哥们儿颜值肯定也是艳主级的，我这么夸，要个点赞和关注不过分吧？第11个，出自塞尔达传说获得神器音效，不管是拿到大师之剑还是拿到海利亚盾石，随之响起的庄严史诗版的女声合唱，每次听到都能感受出满满的宿命感，但是一想到马上要打剑之试炼，不禁头皮稍微发麻。第12个，出自2等法环中触发处决的音效，当玩家将敌人的韧性条清空后，敌人会出现一段倒地大硬直等待处决，在清空的瞬间就会播放此音效，提醒玩家可以进行处决了，非常的爽。第13个，出自《智囊影视2度》中触发处决的音效，与法环处决感觉类似，需要玩家通过打铁累积敌方驾驶槽，当敌人驾驶槽满格后，会进入待处决阶段，触发处决便会播放此音效。第14个，出自黑暗之魂弹反音效，高风险高收益，每当成功弹反触发此音效，我就知道接下来能通过致命一击把我爽得头皮发麻。第15个，英雄不朽 Helden star nicht Heroes never die。出自守望先锋天使大招音效，有多少人还记得以前抽烟流的天使？每当以为我方团灭，但发现角落还活着一个天使，随着一声充满救世感的 Heroes never die， 让全体满血复活，吹响反攻的号角。第16个，
出自《命运2》，剑居一邪拉起的重担，开砥砺刀锋音效，当年输出无解的存在。只听到这个音效，但要伤害4合1的恐怖强度，谁用谁知道。第17个，出自《女神异闻录》系列暴击特写音效，与演出画面相辅相成的暴击特写音效，随着特写画面播放，一听到就知道战斗优势和节奏已经掌握在自己的手里了。第18个，出自黑神话悟空定身术音效，不管敌人的攻击力量有多么强烈，只要被定身术定住，那就是我的输出回合，大圣残躯除外。第19个，出自无畏契约五杀音效，每当打出五杀，除了能听到超帅的五杀音效，还能收获队友不停的牛逼和我操，满满的成就感。第20个，我说这个音效是在座的80%的人的救命音效，没毛病吧？只要你是玩单机，多少都解放了你的卡关干度，游戏自此变得简单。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如果你知道更多相似的游戏音效，请在评论区将它分享出来。那么我是开大星，老子在这里挂了，拜拜。